香港警方10月20日在大埔区截查两辆可疑车辆，并拘捕两名男子，其中一男被发现管有40支汽油弹。两名被告12月18日在香港粉岭裁判法院再提堂，当中涉管有汽油弹被告曾伟龙不得保释，另一被告张仁良继续获保释，案件押后至2020年再审。的士司机曾伟龙31岁被控在公众地方管有攻击性武器，控罪指他在案发时携带40支汽油弹、3瓶汽油及2个打火器。控方指案发时查获的物品均已完成化验，全部都含汽油成分。控方以等待法律意见为由，将案件押后至2020年1月15日再审。被告于10月22日首次被提堂时就已被关押，他这次也没有再申请保释，继续被关押。从事电子行业的张仁良34岁被控管有适合做非法用途的工具，并意图做非法用途，当日穿黑色西装前往法庭出庭。控罪指案发时他持有5支松节水、16罐油漆、38个车胎钉、10个防毒口罩、153包生理盐水。控方称查获的物品尚未完成化验，将案件押后至2020年1月18日再审。张仁良早前已获准保释，本次申请减少去警署报到天数，裁判官批准他每周赴元朗警署报到天数从2天变成1天，但不得离开香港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